远眺非洲第一高峰乞力马扎罗山，一位湖南青年暗自许下打造非洲第一电商的愿景。当时我们租的房子大概比这个大一点点啊，看到这个床垫呢，当时我睡的这个床下面就摆满了这些这个商品和库存。10年前，来自湖南常德的80后小伙杨涛发现了非洲电子商务市场的巨大商机。 这个桌子呢，是我们创业的时候第一个桌子，当时我们吃饭的时候它是餐桌，工作的时候是办公桌，让我们不要忘记这个创业时候的起点。这里是 Kilimall 自建的海外仓，面积有10000多平方米。目前我们平台有100万多种商品正在销售，进入我们仓库存储的有30000多种，高峰时期每天有100000件商品。 送到客户的手中，目前我们平台是整个非洲唯一一个，100%先付钱后发货的平台。在非洲的信任是非常宝贵的这个产品啊，每一个订单它代表了一份信任，我们也希望不辜负非洲人对我们的信任。我们不仅帮助高桥的商品呢进入非洲市场，同时我们也把很多非洲的商品呢带到中国去，在高桥进行一个常年的展示。 西起山海遥望的纽带，架起交流合作的桥梁，跨境电商让湘非之间的距离更近了。肯尼亚的玫瑰花最快14小时就能运抵长沙，非洲青年的购物车里常常装满各类湖南特色商品。 为与湖南高桥大市场的中非直播电商孵化中心，肯尼亚的红茶、埃塞俄比亚的咖啡、卢旺达的辣椒酱、坦桑尼亚的腰果等非洲特产人气爆棚。通过直播平台和主播带货，往往上线不到半小时就被消费者一抢而空。每个月或者每一周都会定期的做一些非洲专场的活动，会请到我们湖南的一些非洲留学生，还有一些在非洲的一些达人进行直播连麦、直播带货的活动。通过这个平台，可以有机会把很多非洲的特产介绍给中国朋友，同时也可以把很多很多中国的特产介绍给非洲人。陶瓷、香包、发制品、厨房电器，湖南商品阔步走进非洲，寻常百姓家。邵阳造发制品在非洲市场份额超60%，占全球市场的10%。跨境电商快速发展，为外贸稳定增长提供了有力支撑。 2022年，香妃贸易额542.8，位居全国第八，中部第一。今年前5月，香妃贸易额达270.1亿元，同比增长54.5%。Kilimall 在肯尼亚各个城市建立 Kilim Shop， 相当于中国的菜鸟驿站。 目前已有1000多个 Kilim Shop， 因为肯尼亚没有准确的门牌号，所以送货上门效率特别低。 On a daily basis, we receive 100 to 200 orders, and I will prefer to continue working with them because it's a great employment opportunity for me, and also it's good to work here. I've been getting my things from Kilimall. My shopping experience, the fast enough. 目前。 Kilimall 公司员工超过300人，非洲本土员工占比 70% 以上，为中国及非洲本地创造了近20000个就业机会。When I was working in Hunan, experienced a lot of convenience with the online shopping for fellow Kenyans, so that they can also come on board in e-commerce and experience the same kind of convenience that I also experienced while working in Hunan. For example, TV is the fastest. 从探路出海到扎根海外，一个又一个中国企业通过电商平台不断拓展“一带一路”沿线市场，促进人员和经贸互通，见证中国与非洲务实合作携手共进。We are hoping that through more bilateral relations,
China can also reciprocate by agreeing to buy our coffee, our tea, avocados, beef, and other agricultural products that are grown in this country. Open the road, the more you walk, the more you walk, the more you walk. The China-Africa Economic and Trade Expo will be held this end of June in Changsha City. We go to Changsha with our Kenya tea and coffee and wisdom. Let's dance!